大家好，我是鸡腿，欢迎收看我的频道。为何张三丰没让张无忌接他的班？除了明教，张无忌还有其他掌。如果要说射雕三部曲中有什么遗憾的话，那笔者的遗憾或许不是小龙女受辱，或是郭靖战死，那些故事至少被写出来了，而有的角色的故事没有被交代清楚，那才真叫遗憾。比如张三丰即是如此。不过比起张三丰本人的故事，鸡腿更好奇的是他后来的选择。作为武当派的创派祖师，他自然希望武当派能够千秋万代传承下去，可他也只是肉体凡胎，终有一天会死去，他需要找一个合适的继承人。若你是张三丰，你会选择谁？若无意外，绝大多数人的答案都会是张无忌，但张三丰却要求张无忌回武当继承掌门之位，这是为何？对于没有读过元朝的人来说，他们可能会认为张三丰就如郭靖、萧峰一样，是乐于在武林中惩奸除恶的大侠。其实不然，元着中的张三丰其实并不喜欢惹是生非，绝大多数时候他都是身处武当山之上苦练武功，倒不是说他惧怕江湖中的恶势力，他张真人早年间也是有扫荡群魔的经历的，只是后来的他变得痴迷于习武，这也是为何他能在年过百岁之时还创出太极神功的原因。而当赵敏带着一众手下闯上武当山时，张三丰则对弟子说过这么一句，张三丰道，代言，我叮嘱过你的言语怎么转眼便即忘了，不能忍辱岂能负重。于代言道，是，谨奉师父教诲。张三丰道，你全身残废，敌人不会对你提防，千万戒急戒躁，倘若我苦心创制的决议不能传之后时，那你便是我武当派的罪人了。于代言只听得全身出了一阵冷汗，知道师父此言的用意，不论敌人对他师徒如何凌辱欺侮，总之是要苟免求生，忍辱传义。从这里来看，张三丰的夙愿即是将武当派传承下去，能做大做强自然是更好，但从他对于代言说这番话的语气也能看出，他是颇为无奈，自己最得意的弟子张翠山早已死去，其他弟子又未必能在此战之后活下来，此时居然只能将希望寄托于一个身残的于代言身上，着实可悲啊。也正因为如此，后来张无忌出现在他面前时，他理所应当会襄阳着徒孙回来继承武当派掌门之位才是，因为此时的张无忌已是武功直逼他的存在了，故事后期的张无忌自然是天下无敌的状态。不过武当山一战，张无忌其实就已经展现出了超一流高手的水准，当时的张三丰已经被钢枪偷袭的口吐鲜血，若要继续与赵敏的一众手下交手，哪怕他能够力挫群魔，自己也难免力竭身亡。此时张无忌站了出来，他为师公运功疗伤，张三丰顿时察觉到这少年的武功修为不一般，他是这么说的，张三丰于刹那之间只觉掌心中传来的这股力道雄强无比，虽因自己练功数十载肌理深厚，来历尚不及自己内力的精纯纯正，但汩汩然绵绵然，其势无止无歇，无穷无尽，一惊之下定睛往张无忌脸上瞧去，只见他目光中不露光华，却隐隐然有一层温润惊爱之意，显得内功已臻绝顶直径，生平所遇人物直本是绝远大师、大侠郭靖、神雕侠杨过等寥寥数人才有这等修为，言下之意就是这小子实力深不可测，只比我稍逊些许。而紧接着张三丰便将自己及毕生心血所创的太极神功传给了张无忌，在那之后或许张无忌已然能与张三丰持平，更不用说后来的张无忌又得到了圣火令神功，再加上张三丰是以百岁的自己去对标，十几岁的张无忌可以说无忌孩儿超越他，只是时间的问题。除了武功修为之外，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张无忌心存正气，他是个正直之人，于情于理他都应该是张三丰心中最合适的掌门人选，此时他就应该以师公的身份要求张无忌重回武当继承掌门才是，可他为何没这么做？答案或许很简单，就因为除了明教教主之外，张无忌还有另一个身份，如果张无忌仅仅只是明教教主，那么张三丰大可以要求张无忌改邪归正，哪怕明教在张无忌的统领下已经不再是当初那个祸害武林的组织，但他们始终是世人心中的邪派，所以他要求张无忌回归武当也是理所当然的，但坏就坏在张无忌被其他门派的人捷足先登了，他已经有了另一个身份，那就是峨眉派掌门。张无忌何时成了峨眉派掌门？别诧异，若你是通过电视剧或者是三连版新修版的金庸故事了解的倚天屠龙记，那自然不存在张无忌成为峨眉派掌门的剧情，但你若了解最原汁原味的金庸故事，也就是连载版的故事，那你就一定知道张无忌确实成了峨眉派第五代掌门。连载版原着最后一回中，周芷若自觉一身罪孽，辜负了峨眉派前辈们的期望，于是他决心出家，但峨眉派不可一日无主，于是他便拿出张无忌当初答应要为他办事，要求张无忌继承掌门之位，一个明教教主的身份
就已经让张无忌倍感压力，此时又要成为峨眉派掌门，他自然不愿意。奈何师公张三丰也说，大丈夫不可言而无信。就这样，张无忌成了峨眉派第五代掌门，原著是这么写的。张三丰又道，无忌孩儿，你不是答应过周姑娘，说过的话可不能不算数。无忌无奈，只得将峨眉派武学秘本和两截断剑接了过来，戴上指环，重新向两座灵位跪倒。周芷若率同众门人一一参见第五代掌门人，或许张三丰心中也颇为后悔吧，自己没早些提出让无忌继承掌门的要求，着实是错过了一大人才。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和介绍给朋友，我们下集再见。